千山总是情，赛龙婆给老公还在赢。真疼你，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我们在广州等你。祝孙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永远爱你哦。曾可妮，我在广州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祝我们宝贝小曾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要健康，要开心，要幸福哦。我们在重庆等你。妮妮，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我在江南宿城等你。祝曾可妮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永远爱你。Hello， 真的很可爱的曾可妮，我2020年最开心的事情就是能够认识你，并且喜欢上你。然后呢，在新的一年，希望你都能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的做你想做的事情。嗨，壮宇哥哥，今年你收获了超级多爱你的兔子们，我要代表其中之一只兔子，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一直陪你走下去的。Hello 啊，我在马来西亚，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我会陪着你，能看着你把所有的努力和付出开出花来。曾可妮真棒。 Hello 妮妮你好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可妮兔，在这里祝你圣诞节快乐，新年快乐哟，爱你，拜拜。 Hello 小曾，祝你圣诞新年都快乐，你最近工作忙，但是也要照顾好自己，按时吃饭，不要熬夜，现在你已经非常非常棒啦，像你一样努力加油，爱你哟。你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每一天都要快乐，之后的路我们一起吧，会陪你一步一步从现在走到未来的，加油老公。我是你香港的粉丝，然后想要跟你说的就是，不管是歌手的你还是演员的你，在我这里你都是最棒的。然后最后就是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拜拜。祝我的妮妮老公、妮妮姐姐、妮妮哥哥、妮妮宝贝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哟，永远爱你。哇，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， 要开心哦。2020有你有我们，上海的圣诞没等到雪，但等到你了。愿新的一年仍然阳光满路，温暖如初。妮妮 Merry Christmas， 新年快乐。亲爱的曾可妮同学，圣诞快乐，元旦快乐，工作之余要记得多吃小龙虾，多吃辣条，保持愉悦的心情，天天开心最重要哦。曾可妮圣诞快乐，元旦快乐，天天开心。在等雪花、圣诞树、新年烟火和更好的你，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西藏的冬天总是下雪，每当下雪的时候，圣诞节就快到了。此刻卓玛茨库同学身上骑着白马，喝着桂花味的可乐，祝曾可妮同学圣诞快乐，元旦快乐，扎西德勒。祝曾可妮女士圣诞快乐，元旦快乐，新的一年收获更多更多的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事业步步高升，生活开心快乐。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天天开心。嗨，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。不知道你的剧跟综艺什么时候会播，但是我也一直会满怀期待。未来有你的地方就会有我的影子，希望你天天开心，万事顺意。曾可妮你好，祝你圣诞节快乐啦，新年快乐。 Hello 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哦。今天是喜欢你的第200天，未来的路还很长，我们一起吧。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天天开心。妮妮，在我生日那天认识并喜欢你，是我心中最幸福的事情。很喜欢一句话，永远年轻，永远热泪盈眶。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老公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圣诞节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里面继续赚大钱，事业大红大紫，越来越好。希望你一定要来广州玩，我侯中以雷超级爱你，超级爱你，加油。祝曾可妮女士女儿儿姐姐哥哥
圣诞节快乐，最后祝妮妮新年快乐。祝真的很可以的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希望以后的每个节日都陪你一起度过。最后期待你有机会再次来昆明看望山区的兔兔们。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妮妮马上2021年了，希望你能做更多自己想要做的事，不管未来多遥远都要一起到达。嗨，这里是真的很可以的可妮兔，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要一直相信童话与英雄哦。祝曾可妮壮壮哥哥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一起走得再久一点吧，互相见证着对方的成长，都一起吧，妮可妮可妮，拜拜。 Hello 曾可妮宝贝，圣诞节快乐哦，然后过几天的元旦也要愉快呀，2021年预祝你健健康康，平平安安，鸿运当头，耶、yeah. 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爱你。 Hello 可妮姐姐，祝你圣诞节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然后新年也要开开心心的，可妮要赚大钱。老公，原来要喊老公是会害羞的一件事耶。嗨曾可妮，我是台湾的可妮兔，在这边要祝你圣诞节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嘿曾可妮，圣诞快乐，还有新年快乐，希望新的一年里你可以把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进行到底。还有最后一句，妈妈爱你。老公哥哥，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新的一年加油，好好休息，多多赚钱。 Hello 可妮，今天是12月9号，也是我距离高考只有179天的日子，冬天最冷的时候要到了，记得要照顾好自己，还有最重要的是要开心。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妮妮圣诞快乐， Merry Christmas。 一直在纽约的兔兔超级喜欢你哦，曾可妮圣诞节快乐，也提前祝你新年快乐。 Hello 可妮宝贝，我是西安的可妮兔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想要告诉你，喜欢你不需要任何理由，因为你本身就是珍贵又值得爱的人，会陪你一起走向星辰大海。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以后也一起。 Hello 我的宝贝曾可妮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希望以后的每一天里你都能开开心心，万事顺意， Love you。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。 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妮妮宝贝接下来的一年也要一起加油努力哦。我在上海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爱你哦。哥哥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那你好呀，超级开心今年认识了你，最近在剧组班辛苦啦，期待明年能看到你的更多舞台，这是我们认识的第一年，以后有很多年。曾可妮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。曾可妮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里能有更多的舞台，有更多机会去做自己热爱的事情，也希望未来能有机会在欧洲的秀场里看见你，希望你一直快乐，一直做自己。嗨曾可妮中午好，这里是成都没有新生的肉人生大学的严大力，新的一年加油，祝你圣诞快乐，元旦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以后的每一天都要快快乐乐的。很高兴在2020年能够认识一个那么优秀、那么努力、那么热血的你，未来的路上我们一起吧，一起把自己变得更好，一起见证彼此的成长吧。Hello 曾可妮，这里是来自东北的可妮兔，在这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曾可妮祝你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未来的路也一起走吧。曾可妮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祝我们闪闪发光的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可妮兔永远爱你。曾可妮同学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，天天都要快乐。我祝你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。嘿，真的很可以的，曾可妮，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一定要快乐，一定要快乐，一定要快乐，爱你。事业站北京分站，祝曾可妮女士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喂喂喂，曾可妮，你在吗？你在吗？哦，你在啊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没什么事，就是想跟你说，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我永远喜欢你哦。祝曾可妮小姐姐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爱你，定性难定量，我在北京等着你回来哟。
高三艺考生在这里祝真的很可以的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的一年我们都要好好的。曾可妮同学祝你圣诞快乐，圣诞快乐，天天开心，新年开卡，快乐快乐。平常冷酷枯燥的早晨最适合表白，希望妮妮能够少些烦恼，有很多的作品和舞台，我们一起去向更远的地方。祝帅气可爱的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我爱你。真的很可以的小曾宝贝，圣诞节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小李只有未来和你一起创造更多奇迹，陪你一起打怪升级。小曾大胆飞，我在背后永远保护你。亲爱的妮妮，新年快乐，喜欢你已经有大半年了，在新的一年也会继续陪你走下去的。曾可妮呀，新年快乐，圣诞也要快乐。哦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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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啦啦！各老公新年快乐，万事顺意。在这里，我代表曾可妮全月球后援会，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！一眨眼，2021年就到了。中间我们一起经历了很多很多的感动，我们也一起成为了比昨天更好的人。希望2021年也能和哥哥走下去，成为更加发光发亮的存在。不管多远，我们一起到达吧。小曾同学，你好。希望你新的一年里平安喜乐，万事如意，事业更上一层楼。祝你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我是代表事业站全体员工，在这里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也快乐。祝你2021年升职加薪，当上总经理，出任 CEO， 入股公司，走上人生巅峰。事业站给您拜个早年。妈妈，你好，我是来自。妈妈，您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我爱你，我们爱你。先祝我的宝贝曾可妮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2021年，行大运，发大财，大红大紫，我们永远对你。